村内迷人的香水味，连管大的声也像是你。心内暗惊喜，嘛带点心意味，我头才知不是你。啊，心爱的，心爱的，如今你是在哪里？啊，我酒醉，我心醉，我犹原会记咱的足迹。茫茫到未去，风雨又扰乱情绪，因为想起你的头毛。你水啊，心爱的，心爱的，如今你是在哪里？啊，我酒醉，我心醉，我犹原会记咱的足迹。茫茫到未去，风雨扰乱情绪。想起你的头毛，如今敢犹原永远遐尼美。周新杰老师好，今日呢，你是出口哇？太让人惊艳了，谢老师，我替其他选手捏把冷汗。哎呦，今天绝对拼盘，绝对绝对拼盘，我敢讲绝对，哇，一定翻盘！你唱得太好了，哇，哪里好呢？好在辣趴的那个点，为什么呢？你整首歌、规首歌哦，拢唱得足好诶！入歌了后，我听到的技能，我感觉是许富凯。嗯。结果你的技巧、你的声音，下面拢足水诶！忽然间伫迄个啊，心爱诶，心爱遐，那个拍子的点没有跟上。啊，心爱诶，心爱诶，如今你是在哪里？结果才显现了你其他更好，对不对？一定有缺点，才会当看到优点。但是这是两方面的，但是你也会记哩，因为这一点扣分啊。新杰老师好，新杰除了刚刚雅文老师讲的问题以外，还有一个建议要给你，就是你进来，其实你声音非常好听，然后你声音又很年轻，然后很有朝气。所以呢，你在主歌的地方呢，我会建议你不要压喉咙，你会压嗓子。好，你想做表情，但是我觉得这样子的唱法可能比较不适合你。嗯，哦，就是那个东西少一点，少一点的话会更自然，整个会更自然。好，但是你有一个好嗓音，很好。谢谢老师。